个都不左右，哎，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我感觉现在浑身有力量，好像变年轻了？外婆，你现在变成18岁，是副作用。我去叫小莲想办法。芋头，你穿外婆衣服干嘛？赶紧洗碗去！你让谁洗碗呢？这里除了你还有谁吗？看来你是皮痒了！还敢跟我动手？外婆，有办法了！妈，你怎么变那么年轻了？什么办法？外婆，办法你刚才已经做了。哦，当我在顶级企业打暑加工。哎，芋头，听说你们3个保送生住一个宿舍。好羡慕啊！还好啦，3个保送生能住一起，不像我，以前我们宿舍就1个保送生。我羡慕你才是吧？被你们这么一说，我还挺想念我高中室友的。那可以约出来吃饭的嘛？约不到，是出什么事了吗？他们从剑桥毕业之后就被挖到世界各地开发新业务去了。剑桥毕业，怪不得约不到。白了，班上都不写了吗？我跟你们说，张敏高中室友都是大神。什么大神？都是普通人。从你嘴里说出来的普通人，那确实没毛病。什么意思啊？省排名前4都在他们宿舍。这普通吗？我才是普通人。我得到的消息，你可不是一般人。我挺一般的呀。芋头，我听说你是董事长的千金。不是啊，是我消息出错了。真的不是，我就说不是吧。是我爸和董事长打高尔夫比较熟而已了。高尔夫比较熟。让你去厕所哪里干嘛？妈，我听歌呢，你把耳机还我吧。不对，听歌怎么这么紧张？而且这耳机也不是我买给他的。这耳塞怎么还意大利响？而且还有一股果龙的香水味，说明这是男生送的。不对，男生的耳蜗会比女生的稍微大一些，说明大那个是男生带的，他们在谈恋爱。7月份的尾巴，你是湿。原来芋头一直爱单曲循环这首歌，恋爱中的女生会专注于男生的一切，说明这个男生的生日应该是在7月份。手上有红点印，手上的红点印是在电梯里面学习盲文留下的，说明这个男生应该视力不好。刚从打开一头手机，标签纸上有几个点，这几个点分别代表的是盲文中的诗和歌，用拼音打出来的，9、12字最合理。出生年份有1989、2001、2013，能够和芋头年龄匹配的，就2001年出生的。但是2001年是7月份也是7月，芋头没有。而且芋头，你们不合适。芋头要学文科，学什么文科？理科也有才容易找到工作。找什么工作？学文科才有气质。气质能当饭吃吗？我说哪个来？爸妈，我只想当个废材。你闭嘴！学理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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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学理科。你们有问过想学什么吗？你们只会按照自己的意愿去命令我，这是你们的傀儡吗？爸妈错了，你想学什么就学什么吧。真的吗？我想学挖掘机。有一次放下伤口。你行吗你？当然行了，要这样吗？不得劲儿啊！就这样，知道吗？ Give me your attention, baby. I gotta tell you a little something about yourself. 石头，去把阳台我新买的睡衣收进来，纸袋。石头，妈，看我新学的技能。想代替月亮做别你。衣服呢？哦，妈，我刚才就想跟你说，衣服可能掉楼下了。还真是。妈，我去帮你捡回来，是吧？我准备好了没？美女电话给我。你快换衣服，10分钟最后加浴。这回不让挨打了，好一个移花接木，大声一点！家里的阳台是有防盗网，就算从打也不至于飞到楼下去。而且阳台的地板上有蜡头的油渍。妈，你咋办？
跳哪里？这边两个我逃我所有回忆，我逃给你。哦，好想代替月亮说别你，我逃给你。怎么样？我妈应该会喜欢这个变装吧？谁干的？是妈，我是被羽毛球打到的。羽毛球是吧？在家给我等着，我给你报仇！原来是你这小子小雨，敢不敢再来一局？看来是昨天球吃的还不够啊！就问你敢不敢？行，待会记得别哭着找妈妈。刘浩哥，好好收拾他。开球！不好意思，用力过猛了。我肯定100年前就说过爱你。比赛第2，友谊第1，做人要以和为贵。我也没记起。我感觉我爱上他。他终于喜欢上我了。假如他表情包能拿零花钱。什么？他考试得了100分？问谁呢？小梁说的。哦，我的天哪！干嘛？快看看这个成绩单。真假的？考的可以啊。可是你优秀的孩子有点紧张。哪里紧张了？手头有点紧张。看看你，试卷箱拿回来给我检查。妈。所以只能让他选一次中10多块。我怎么睡着了？妈妈，我给你看个东西，有屁快放！你看学校发的新书厚不厚重？还行吧。你看我上学期的试卷多不多？确实多。老妈，我再给你看一样东西。啥呀？懂我的意思不？哦，省着点花。牛啊，用了2次零花钱，厉害！我看看，看吧看吧。200块我拿走。小兰，这是干嘛？妈，怎么是你？你伪装成我和芋头聊天，满足他的条件。妈，200不至于的路。这叫浪漫。我懂。别害怕这一生相遇尽管拥抱到。妈妈，别这样看我，妈妈，不要抛弃我。也曾有个人告诉你们一个事，我离家出走了。这一次，我是真的下定决心了。现在是深圳的凌晨3点，不知道你们听说过“深圳女孩”这个词没有？现在虽然3点了，但还是有千千万万个深圳女孩正在努力拼搏搞钱。我也好想像她们一样，通过自己的努力，过上自己想要的生活，而不是跟着我妈安逸的收租。成为温室里的花朵，我不想再这样了！我要努力，我要拼！半夜3更不回家，这里搞什么伤感？这种东西等你毕业再说。于是，李焕英。是你呀，不错。看来花重心给你报的造型班是个正确的选择。必须的，快给我也弄一个万人喜爱万人追的造型。没问题。百变不离其宗，好物即在你报。这就是万人喜爱万人追，没错啊，有问题吗？好像也没有问题。我真是个平平无奇的小天才，天才的快！妈，这可是为你量身定做的袈裟。哦，对了，3月26日在京东搜百变，这些百变好物99块9呢，赶紧付给我！
我今晚有个约会，先出去啦。哼，不好意思，这也是为你量身定做的门。抖音啊，终于可以吃独食了。若不是你突然闯进我生活，我怎会打死什么的寂寞？才有你让叔叔回来了！要是阿妈发现你偷喝酒，不是你完了，我也完了。执行联盟计划，行动。老婆，手术辛苦了，来喝水。廉价饭还如此殷勤，是不是喝酒了？哎，老婆，说话可是要讲证据的，别诬陷我。哼，证据竟然没少。哎呦，呼一口气，留这个气。来，吹。哦，吹是吧？没问题。老婆，你真是貌美如花，天下第一美人，和你在一起简直是8辈子修来的福气啊！我让你吹他！哦，早说嘛！你看这个形状，一看就是价值连城，上古神迹在这面前都不值一提。果然没用啊！芋头，这东西真好用，奖励你玩1个小时手机。谢谢吗？什么？你。这流声你叫我来理发，叫我来理发，在这一个一个不堪人心的面纱。什么？芋头，你玩海豚音？妈，听好了，点赞，点赞，点赞！芋头，收拾一下，我们下馆子去。下馆子？嘘，别跟他去，外面那个是假的。没事，我干嘛带你去下馆子啊？是啊，芋头，走了。芋头，按我的计划来，等一下打开门。前面有个手机，这个美甲真好看。是吗？啊！是你想帮我忙，跟钱，成功了，是成功了。大，怎么是你？嘘，我也拿私房钱，别跟你妈说。这下又有本金可以做生意了。做什么生意？带上我呗。生意有风险，就不必了吧。老婆，你是怎么发现我的？爸，你还是不注意细节。我妈头上的发夹有13个，而你伪装的只有12个。按我的计划来，等一下千万的手。芋头，爸白疼你了。爸，我知道你疼我，但是今天是妇女节，我妈最大。走，下馆子去。正在路上，我知他风雨兼程途，今日目不识。